肠，这些都是纤维型的神经胶细胞，好像这个也是，这个也是，好，这些都是，所以纤维型神经胶细胞就比较容易观察得到。OK， 同学这样可以吗？行哦，好，好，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第4片8115。那这一片呢，我们要观察的呢，就是要观察 supporting cell 的部分。那我们上面标示就是要找 neuron 嘛，还有 astrocyte 跟 oligodendrocyte。好淡啊！好，这样就可以观察了。好，首先我们看到的细胞本体比较大的这个，箭头指的这一个，就是一个 neuron 神经元的部分。那它整个这样是它一整个细胞本体，中间比较清透，就是空的部分就是它的细胞核，比较清亮的部分就是它细胞核。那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 astrocyte，astrocyte 是什么呢 ？astrocyte 它的细胞核比较小，但是它是在我们要观察这3种里面 ，neuron、astrocyte 跟 oligodendrocyte 里面，它细胞核是在中间，大小是介于中间的，然后又没有 oligodendrocyte 细胞核那么深染，好，所以就是像我箭头指的，像这个，好 astrocyte， 好这个，以及旁边这一颗，还有这一颗。都是 astrocyte 的部分。那 oligodendrocyte 呢，就是核比较深染、比较 condensed 的，像这个。那我们的讲义上面，因为说它旁边会有一层清亮的区域嘛，但是因为这个切片它年代久远，比较颜色褪掉了，所以看不到。所以这个就多担待一点吧。说明你们其他组的有那个。染色还比较明显的，旁边有清亮的区域就可以观察得到。OK， 好，那我们继续到下一片，3639第9片。那这一片呢，我们要观察的就是我们要看 myelin sheath， 看它的结构以及找出兰氏结。好，我们先从低倍来看。OK， 这个是比较特殊的染色，那它染出来所谓 myelin sheath 都会比较深。那我们看到这边一条一条的，全部都是 myelin sheath 的部分。哎呦，没对到焦。OK， 好，这样这些横向，这是神经纤维素的重切啦，所以神经纤维看起来就是一条一条的这样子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兰氏结在哪里，看同学能不能一起找到。有吗？有人有看到吗？有看到了吗？右边的是吗？哪一个？右边那个是吗？对吗？这个，这个也蛮像。像这边虽然有被盖到，但是这边看得出来稍微有点像兰氏结的结构。那另外右边这个，也蛮像的反正就2个myelin sheath相接形成一个凹陷的地方，它就是兰氏结。同学眼睛也是非常利的，一下就找到。这边有一个更明显的，这边有没有看到？这边也是一个兰氏结，有没有？它稍微中间相接的地方有点凹陷进去，就像什么？像香肠它中间一串一串绑起来凹陷的地方，兰氏结。OK， 好，所以这片
待会要看的话就找蓝氏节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到第10片3643。那这一片呢，我们要看的是观察什么？我们要观察神经结缔组织，就是神经外膜、束膜跟内膜的部分。看一下在哪。OK， 好，我们先从低倍来做一个观察。这是一个神经纤维束哦，一个神经纤维束。那在最外面这一圈呢，这个大概从这个地方开始到外面，到血管下这一个区域，就是神经外膜，好 ，epineurium。那接下来紧贴在神经纤维束上面的我顺过的这一圈，哦，它比较薄，它就是神经束膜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放大看看，可以看得到神经内膜没？好，再高，放到最高 ，OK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这边看到，我们有很多黑色的圈圈，对不对？那这黑色的一圈一圈的，就是我们的 myelin sheath 髓鞘的部分。那在髓鞘跟髓鞘中间呢，这个比较淡褐色的，这个就是神经内膜。哦，我们有说过，神经内膜就是神经纤维束，它填充在中间，有点像你钢筋绑成一束灌在中间的水泥一样，好，填充在中间，它不是一个膜状构造，哦，它是填充在神经纤维之间的一个结缔组织的，好，的结构。好，那这个 myelin sheath 中间看起来都是空的嘛，但是其实它如果有东西的话，就是 axon 它经过的地方，好，它原本就是 axon， 好，那可能染色的关系吧，染色不会把这个axon 染出来，或者是它在制作过程中有些就掉了，哦，像这个，像我划箭头指的这个比较深色，它就是 axon 还留在里面，好，看起来就是深灰色，这边 OK， 这样可以吗？好，所以这边就是看神经外膜、束膜跟内膜。好，接下来看到第11片3647。好，3647呢，我们一样要观察的就是一样神经外膜、束膜跟内膜的部分。好，我们先从低倍来做一个观察。好，这跟我们讲义上的蛮像，等一下啊，把它擦干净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这边这一片要观察也是神经外膜、束膜的部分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，好，就这样吧。这边有好几个神经纤维束嘛，那在所有神经纤维束最外面这一圈，哦，从这个地方一直到外面这一层，就是神经外膜，好， epineurium。这边的话则是这一层，啊，从这边到这边 ，OK， 这一层神经外膜。那束膜是哪里呢？束膜就是这个地方。哦，这一层神经束膜比较稍微深软一点，神经束膜。那这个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血管。好，大家猜到了吗？反正血管你们就知道就好，不会考。这边不会考你血管，
好，我们再高倍点看一下内膜。OK， 好，这边内膜比较没有办法观察的那么清楚。不过这边的话，我们可以另外观察的就是 myelin sheath 部分，像这个一圈一圈的呢，都是 myelin sheath 所形成的一个构造。那在中间呢，比较淡的这个部分，箭头指的这个圈圈，它就是 axon， 好。那另外这边也可以看到这一层就是神经束膜，可以吗？有没有问题？没有哦。有问题可以再来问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看的是第12片3650。3650我们要观察的也是一样，这3个束膜，这样子一直复习，你们对这些膜状束膜应该都非常的熟悉了吧？随便考都会啊。这是啥？这是肌肉。这边才是我们的神经束啊。好 ，OK， 好，一样，我们来看神经外膜在哪？同学看得出来吗？神经外膜在哪？神经外膜，这个部分神经外膜，这个部分神经外膜。那再往内比较深，稍微深褐色，这个就是神经束膜，可以吗？而中间这些裂隙都是染色过程造成的一些人工的一些 artificial 的结果啦。好，我们高倍来看。再高倍一点好。好，再高倍一点。这就好，这样子就跟我们刚刚上课时候讲的一样，就可以观察到有髓鞘包覆跟没有髓鞘包覆的 axon 以及 myelin sheath 的部分。好，我们先来看，像这个